仙家。哎，你要干嘛？给我放下！我让你给我放下！哎，对，放下！小样，我从这边拿你就看不到了吗？住手！放回去，放回冰箱去！我只喝这一瓶。妈妈说你高血糖不能喝。老爸，今天就别想喝了，赶紧给我放回冰箱。哎，算了。哎，这就对了，下次再给你喝。宝贝在干嘛？我们在湾海的船。张床？是啊。你们又撒谎，头发怎么变短？叫你们出去玩，又拿视频忽悠我。嘿嘿。妈妈，你别生气，其实我这么游戏机。游戏机？是啊。我们没在学习。今天星期几？又是视频。老婆，你快看，其实我们在游乐场。游乐场？是的呀。是呀。我们一直玩，作业都没管。好啦，听我的话，要玩久一点哦。大熊，你怎么又睡着了？快起来写作业。外星人，帮帮我！你别紧张，你做慢了吧？妹妹不见了！啊？不会真的被外星人抓走了吧？啊！救命啊！别瞎说了，快起来找。彤彤，哎，彤彤，爸爸，发生了什么事情？妹妹不见了！啊，他不会被坏人给抓走了吧？啊！他拍我！别瞎说了，快找吧。妹妹，都肯定走。等一下，这么慌张在干什么呀？妹妹不见了！快点找啊！你怎么不找啊？妹妹都不见了！哎呀，慌什么呢？你不是睡着了吗？怎么又起来了呢？我刚才鼻猜就行了。你忘记用我买的鼻喷吗？对哦。哎呀，什么鼻喷了，赶紧找妹妹。先喷好，很快的。是诺斯清海盐水鼻喷，一样一喷，随时都能用，而且水雾温和细腻，喷头能拆掉清洗，可以隔水加入。使用的时候不刺激，非常适合他们使用。喷好了，快去找口红吧。不用找了，跟我来。哎，我在这呢。啊，彤彤怎么睡你这边啊？快来找我喷鼻子呀！哥哥，那是什么？好恐怖啊！那个好像是，快去找妈妈！咦，妈，快来看，那里有。有什么呀？你来看。那你没什么呀？奇怪。等一下，里面好像有奇怪的声音。我在有。等一下，老婆，哎呀，是我呀！你怎么躲这里呀？我在看视频啊。不过你买的是个钢盐芥末味效益果，真是越吃越上头。效益果的奶鲜中和了芥末的臭。恰到好处冰啊，根本停不下来。是啊，这甘源可是18年的老牌国货，相比其他芥末味零食，甘源经过上百次精研调香，更接近天然芥末味，味道更正。没什么呀，你看上抖音点年货帖，抖音3成好年货，一件立减很超值，还有上亿神券速度来临，有礼有团圆，大家一起回家过好年。是那个东西。不用怕，那一定是弟弟假扮的。妈妈，就在这里啊！啊？你是胆小鬼！是这样的人。糟了，妈妈的花瓶被我打破啦！花瓶打破了，宝贝，你告诉我，花瓶怎么会打破？都是我的错，不小心又闯祸。别让妈妈知道！快把水瓶收一收。在找什么呀？糟了，妈妈回来了，你怎么办？小姐，开门。花瓶是妈妈的宝，被她知道就惨了。你们快点收，等下。我花瓶怎么破了？我们快点跑！这下真的糟糕！你玩很久了，换我玩了。不行，我还要玩你在吵什么呀？爸，你玩很久了，该我了。你当哥哥的让一下他怎么了？天天都争玩电脑游戏，以后每周只能玩2个小时。不公平！你这孩子越来越叛逆了你。我能让他们少玩游戏，你信吗？我不信，你吹牛吧你？看你敢不敢赌1个月加入？哼，谁怕谁？少玩游戏。1个月后，爸，来玩电脑游戏。既然见我是玩游戏，弟弟，展示一下我们的节奏吧。好嘞，酷宝爸爸3.0正确，上手试试。给我玩，你们不玩吗？游戏不就是一串代码吗？我们要跟
你这个当老爸的怎么开始玩游戏了？这个游戏还挺好玩的，让我想起了超级玛丽。你们哪里学的这个技能啊？这还不是我给他买的12丝编程。编程？是啊，弟弟8岁看的是5块水图形画，哥哥12岁直接看新家家。陪我进去玩吧。哥哥和弟弟2个游戏迷都很喜欢编程内容，12丝编程、Scratch、Python、新家家都有。2个兄弟在一个体系下学习，交流舒畅，境界清晰。啊，这个游戏是不是有点难啊？我就反应不过来呀。哎呀，老爹，不然我就给你搞简单一点吧。那我再试试喽。孩子可以掌握这么快，多亏了视频引导清晰，随时答疑解惑。孩子独立完成没有问题，而且还有丰富的练习库和线下水彩，辅助理解和应用。耶，那你说学这个有什么用啊？那用处大着呢，出口很多呀。但是未来1个月的家都是你啦。玩游戏你冲不冲？冲！炒菜你冲不冲？冲！我的耐心可不多，你们炒菜快去做。可是我们没做过。我可不管那么多，就要好菜上一桌。老爸要为难我，被他欺负，被他剥。奶奶，快救我，不然我们怎么活？我马上去。奶奶不会换过锅，想个办法避避祸。难道有套路？妈，你来了！幸好我给你买的礼物到了，这些给您喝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双11好物节特意买的五谷磨坊核桃芝麻黑豆粉，既酸既实，低卡又营养。也有套路吗？他们在干嘛？难道是要？真的很好喝，这2罐留给小孩喝吧。给您买了您就拿着。您看，现在左滑逛抖音商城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也能买到同款。抖音双11打字求一件立减不用凑，上亿神券更超值。这次我买的比平时都便宜不少，里面还有超多好物都是9元超低价，不用附近测完检，超方便。就多买一点。你看我的手和脖子，怎么这样子啊？你问爸爸。不是我，您欺负我孙子。真的不是我。老爸，那有鸟窝。糟了！妈妈的视频电话不打来啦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没事，用老棒火。宝贝在干嘛？我在锻炼身体啊。你们当我傻，妹妹在我这。又拿视频忽悠我。妈妈，你别生气，其实我们在下棋。是啊。不信你看这里，今天是星期几？星期2。肯定要出去玩了。老婆，你听我说，我们干菜在干活。在干活？是啊。我和牛这么多，你都不相信我。哦，好啦，你快去休息吧。那我过了。老爸，鸟窝在树上，在那。里面有没有鸟蛋？有3个。鸟蛋要带走吗？大家来决定吧。不带走吗？糟了！仓鼠被小猫给吃掉啦！吃掉了。宝贝，别着急，你们到处找仔细。昨天笼子忘记盖，变成小猫的菜。仓鼠那么乖，我们全家都喜爱。小猫那么坏，我要把它丢门外。你放过它吧，我会好好教育它。你们别管它，这是不愿恋它。你们在干嘛？糟了，仓鼠怎么会在你那？我给它洗澡。这次冤枉小猫啦！怎么不见了？小猫丢掉啦！人丢了吗？老爸，我想养这种仓鼠。演什么演？家里有小猫了，还想养仓鼠？可是仓鼠很可爱呀，养一只吧。这个，如果你的那个球沉到水里，就让你演。那还不容易。我来试试。这不可能呀！不行吧？不行就养不了仓鼠喽。我有办法。这有什么用啊？马上你就知道了。老爸，可以养仓鼠了吧？不行哦，你还得让球浮起来。浮起来啦！老爸，你带我们去看仓鼠吧。 1小时后。妹妹，我们有仓鼠啦！哇，好可爱呀！爽啊！小猫发现仓鼠了，把它放出来吧。它怎么不吃？我亲它一下。不行，你有口臭。再给我看看。等一下啦。小猫嘴馋了，跟你说有猫就不要养仓鼠，你不信？怎么办？小猫不会想吃它吧？有猫就不能养仓鼠吗？糟糕 ！Oh my god！ 老猫好像回来了。考卷现场后面最好不要被人看见。不给我看见什么？你们成绩出来了吗？明天再
是不是考得很惨？糟糕糟糕 ！Oh my god！ 考卷要被发现啦！这次考得不好，快找个老师给他辅导。老师就不用找，以后你来辅导。我是呀，但很多题老爸都不会。他不会也没关系，常用夸克 APP。对，打开夸克搜学习，点击进入拍照答疑，难题一拍就答题，精准答案和视频解析。这么厉害啊！是啊，我成绩好也是靠他的。那以后你不会的题尽管来问我啦。而且你看，做错的题还能导入错题本，方便复习。太好了，那以后我学习就是他。是呀，先把这次的考卷拿来看一下。好嘞。你怎么搞的？不知道啊。快给我看看，5000分。你又找到礼物。老爸，妈妈今天让你做点好吃的。可是家里没有做，怎么煮啊？就是啊。中奖了！太麻烦了，我还是点个外卖吧。不行，那是妈妈交代的。你妈妈怎么了？就算奶奶过来讲，我也当然是绿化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扣手是平脸的是吧？我点的外卖不好吃吗？你还点外卖？跟你说了，吃又油又咸的外卖营养不均衡。最近我皮肤都粗糙了，精神不好，嘴巴还痛我。把旁边照起，你看一下这个。21斤维他。哦。这21斤维他多元素片的含量是按照中国基本营养色素片精准匹配的，更适合中国人。解冻了吗？快点！喂，奶奶，听一下这个。就算奶奶过来讲，我也当然是会放。好，我马上就过去。谁来？它有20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还有1种赖氨酸促进吸收，一共21种营养，特别丰富。那相当于把整个菜市场的营养都带回家啦。是啊，最近还有21斤维他国民天天营养日活动，用京东搜索21斤维他就能参与。参与什么？参与你怎么来了？我来跟你说说废话。这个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喂，老爸，不好啦！没打完妈妈又闹情绪啦。我马上回去。那你要不要吹小米回去哄哄他呀？哎呀，我哪来吹？帅哥，你吹小米能不能卖给我？不行，你得拿一只鸭子来换。鸭子？哎，别哭了，爸爸马上就回来了。宝贝，你看，哇，这下面还有哪吒？我们要玩盲盒猜人物的游戏，谁猜对就给谁。我才是悟空。我猜沙和尚，我猜哪吒。是哪吒？我对了。看起来真好吃。那当然了，这是新款的脆馅米是 U 棒棒，里面是优质奶盐加鲜脆米粒加灵缓4环霜，吃起来咔嚓咔嚓的，香脆可口。不知道你们喜欢，我们继续猜吧。我猜孙悟空，我猜唐僧。老婆，一门跟知道王，还不快去种花？这脆虾米，宝宝喜欢，妈妈信赖，我替你玩。哇，还有哪吒头部哎！等我多买点脆虾米，到时候。到时候怎么样？想吃吗？这猪花店最适合你啦。这个无人机你冲不冲？等货让我先操控，我们比赛没高空。我想要王先干活，回家先把地板拖。老妈同意我出来玩，现在我才说的算。让你带他们去踏青，你在这里假惺惺。让我们说话吧。老爸又逼我做家务，不能让他太舒服，居然在看美女。老妈，我告诉你，老爸又在看美女。老公你在哪里？我在陪娃做游戏。漂亮吗？真漂亮。老娘让你躺3天。老婆，你先听我的。糟糕 ，Oh my god！电梯怎么坏掉了？你赶紧想个办法。前上有紧急电话，我先打给妈妈。我们被困电梯啦！你们不要害怕，工作人员快来啦！儿子，你别紧张。那你不要再流汗。糟糕！Oh my god！下辈子你还是我爸。告诉我银行密码。还有示范钱在呢。好，我都换到你手机。老爸，你快看呐！我们终于得救了。小红，妈妈，有人。老婆，你还真有私房钱啊！糟糕 ，Oh my god！我作业换错啦。你还是明早再做。这道题我总做错。没什么能难倒我，这题我从没见过。
点呐，好像我也不会啊。我还是去找妈妈，她应该会有办法。哎呀，你们就知道玩，2年级的题目都不会。我不会怎么了？我不会怎么了？你敢保证你就一定会吗？如果这题你能够马上答出来，家务全都我来。今年想要冲击红包，就要先答题。我先答。好，弟弟去外面等。第一题，孙悟空的2师弟是谁？这谁不会呀？猪八戒。第二题，《熊出没》里的男主角叫什么？光头强。《西游记》里的银角大王拿着宝葫芦叫孙行者，孙悟空回答什么？爷爷在哪儿？全对，来发红包，发红包。哥哥，答案是什么？猪八戒、光头强，爷爷在此。哦，我知道答案了。猪八戒、光头强。下一个。弟弟脑袋不灵光，我们会看点简单的吧。好，下一个快来。我来了。妈妈经常叫爸爸什么？猪八戒。不对，我是问爸爸的小名叫什么？光头强。不对吗？算了，我重新问个问题吧。明天要是亲戚家拜年，亲戚对你说新年好，小春，你要怎么回答？爷爷在此。老弟，哪怕今天怪怪的，我怀疑他是外星人假扮的。看来你是对的。走。这台就是我。奶奶。妈，你来了。你怎么知道他是外星人？真的，老爸一听到奶奶就腿软啦。老爸怕奶奶。等一下，等什么等？我什么我？是真巨像。对。大小小坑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老爸。啊？有人在干嘛？干嘛？我是外星人。我们为什么不开枪？我把病毒都传给外星人了。先把这个病讲了。我的爸妈都变样，他们浑身软绵绵，全家就我最坚强，只有我没样。爱他变样的模样，不能对我碎碎念。手机没人跟我抢，意外一整天。问啊，神啊，这难得的空闲，发呀发呀，有病就好好养。风雨再得意，也甩不过3天。小小感冒能够把我这么样？吃辣条你冲不冲？冲！干饭你冲不冲？冲！那废话不多说，吃完这2锅，要我们吃得多，也要把菜端上桌。想吃菜自己做，吃完再把地板拖。这辣条真不错，就猜他会自己做。先别说，等我一会儿，等我回来。老婆，听我说，他们辣条吃太多，吃太多，上火。你又想忽悠我？看来你嫌毛太多，毛太多也一错。哎呦！作业你冲不冲？冲！做饭你冲不冲啊？不冲。废话不多说，快点去热锅。我要求也不多，只要好菜上一桌。老爸为难我，被他欺负，被他泼。奶奶快救我，不然我们很难过。菜好没我来验收，慢吞吞的想找抽。你再不松开手，立刻让你没腿走。玩手机你冲不冲？冲！做家务你冲不冲？冲！废话啦，不多说，全部拿去赶货。老爸很懒惰，逼我们干出货，快要被他搞虚脱。您别听他瞎说，他想让我背黑锅。你别想忽悠我，除非你嫌毛太多。毛太多，把一哎呦！宝贝在哪里？我在野球玩游戏。在月球上。是啊，你看。你们当我傻呀？月球上不用戴氧气罩吗？发现了。果然是视频。妈妈，你别生气，其实我在沙漠里。在沙漠里？真的好热。沙漠中很冷才对。再用视频我们就要走啦。
妈妈，你等一等，我们还在爬长城。还在长城上呀！我跟奶奶先去吃大餐了。爸爸，小心有车！这车怎么开的那么快呀？是啊，怎么开车的呀？爸爸，加油！啊，好嘞，加油！看我追上他！爸爸，加油！完了，追尾了！大爷，你让我加油追车干什么呀？我是说车子没油了，给车加油！加油！你们看，有游乐园！游乐园，所有项目我都想玩。不要玩，海盗船！这个刺激你不要玩。能玩好就回家。不要。碰碰车，谁来站？让我来，把你站的稀巴烂。回去吧，很晚了。我们去玩鬼屋。我要把他们都吓哭！再不走，我要发火！除非你能追到我。你们玩太久了。有啊，我还要进去里面玩。别怕啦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哇，这新玩具！我们回家玩吧。哇，这是谁的？老婆，还是你有办法。老爸，来比拼砖。输的人带上猪鼻子去超市。比就比跟我比手速啊！这么快？猪鼻子来喽！等一下，我还要跟你们比赛车。输的人戴上猪八戒帽子去学校。吃辣椒。好，我先拿。还唱我的吧。你输了，快点吧。还要比莲花速度。我双手青蛙。啊！我用5连发射器。还能这样？还辣椒！快救命啊！我要快，拉住我的手！大熊，你不用力拉呀！咦，不行啊！快去叫人帮忙！呀，拉不住了！又是视频。你们现在在哪里啊？我们就在小区里啊！哎，怎么会有篮球的声音？没有啊！你们是不是又跑去打篮球了？被发现了！我们就打一会儿。打一会儿也不行，下午还要上补习课呢。快跟我走了。让他们打一会儿吧。评论区大家都支持我们的。评论区有吗？请问你们打球比得赢我？好，比就比。大熊、小明，刚好我为你们准备的燃料开挂装备到了。花里胡哨人，一级比眼头。哥，让我来。耶！哎，你脚出界了，所以这局是我赢。第二局比单挑，让你知道姜还是老人了。爸爸生气了，哥哥能赢吗？哇，哥哥今天速度跟我跳得更高哎！是呀，你们穿的是乔丹儿童1型6专业儿童能出鞋啊！看它全掌指滑橡胶，异形纹路设计，横向抓地，速度自然快喽。它还用空耐装体科技，启动回弹加28%，落地缓震好。没事的，1型6.0有1型5态 TPU 结构，贯穿鞋底、鞋面以及后跟，支撑保护满侧方和停车锁定。它可是中国小篮球训练营指定安全装备呢。第3局比扣篮，如果你们不会就这。还有弟弟。好吧，我输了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阻止你们的兴趣。这次考得怎么样啊？好紧张的。老爸说的是考试。对啊。好吃。我没买好吃的，你们想吃啊？那我现在就回去买。哎，不是你回来。求生。大雄，那你考得怎么样啊？考得很好吃啊！哎呀，我问的是语文考得怎么样？语文当然100分啦！你考卷给我看一下。我语种10岁了。那英语呢？也是100分啊！数学呢？全部都100分。你干嘛跑啊？死啦！3分知道了。我怎么好可怕？不会升天。你看，不能让第3人知道，否则你会消失。你们在干嘛啊？没有。嘿嘿，当大人真好啊，有手机玩就一壶难卡。老爸，我想换回一壶。爸，我比赛快迟到了。你们一壶怎么比较好玩呀？好吧，快带我去吧。爸，你快开车啊！我才10岁，哪会开车呀？我比赛来不及了。好。是不是车子坏了？不然叫网约车吧。哦，对，老爸，刚才多亏你了。哎，你怎么叫他老爸？哎，奶奶，我们的玩具在放野。中午我在这里吃，你去炒2个菜。炒菜。啊？
什么事？出门看。张大人太懒了。臭小子，那时候我是什么呀？有呢，不然吃这个吧。哇，烧料！都过来啊，仔细看有什么区别。哎，每个饼干图案都不一样哎。看这个小丑，小丑竟然变成冰淇淋了，真好玩。看我这块才厉害呢。你看，给它泡一泡。一群小鸟在唱歌了。变为孩子后才发现小朋友的世界这么有意思，原来一块奥利奥流走过来都这么有趣。果然，光是遥看世界，才能发现很多大人想不到的乐趣。你这个大人怎么跟小孩抢零食？我是怎么做的？哎呦，我才是弟弟。我要丢失了。哦，原来出梦了，还好奥利奥肠胃管理盒还在。禁止许愿，我偏要。哎，你快停下！这个许愿树没长大，不能许愿的。嘿，6月节我想要一个惊喜。是这个惊喜吗？哇！那看你这次考试成绩。我要考100分。我下次会考好的。那惊喜就等下一次喽。哥哥，快来一起玩。走，看谁变成速度快。等一下，我先去许个愿，希望不被宝宝发现。积极普利斯变身载具模式。看我战破普尔达变身。你们玩的挺溜啊！是啊，你看变身好的武装战力车。谁让你们拿出来玩的？回答我，也不叫上我。太空再见，练习完成。小兽变身武器和我兽魂大合体，终极形态普利斯搞定。还有我双武器模式，兽魂合体终极形态。我的机甲兽魂跟你换，这样更强了。水纺玩具拿出来啦！周末就给他们。看他们表现呀。我就希望。那我帮你许个愿吧。假如我穿越到平行宇宙，终于算出来啦！5+7等于11。老爸对吧？让我算看看。哥哥你算的不对，我打电话问校长，他说等于14。嘿嘿，看来我要成为数学大师啦！哈哈，你笑什么笑啊？考不及格还敢笑？原来在做梦啊！大雄，把你考卷也拿过来。我的房间里面拿。你看看这些题目，之前都错过的。你平时错题没总结吗？去把平时做过的卷子重新做下，肯定进步。可是做过的卷子上面都有答案，怎么练啊？我推荐夸克扫描王 APP， 你看用扫描试卷功能对着试卷一拍，有写痕迹和答案就去掉了，变成空白试卷，打印重练就可以巩固提升。里面很多题我都会，我能不能把错题都挑出来？可以啊，扫描好试卷，它会自动宽选题目，选择错题加入错题本，就可以反复针对错题练习啦，既精准又迅速。还可以把题目重组成错题卷，多选把需要重练的错题件组成新的练习卷子，打印出来反复练习。好我以后可以不用手抄错题啦。你们在说什么错题呀？能帮我算一下吗？就你拿考卷，你还不会算，你用计算器呀。计算器。其实夸克扫描王我也在用，它是一款高效处理文件的 APP， 搭载 AI 大模型，里面集合了高清扫描、文字提取、格式转换等20多种功能。像我平时上班就用它扫描证件材料，转成高清电子版，在家里还可以用它拍证件照呢。怪不得你之前说拍证件照不用去照相馆。你们快看，我终于换上2.1了。你还2个计算器，丢掉1个，还剩1个，所以等于1。开始。别吃啊！别吃啊！别吃！给我吃，给我吃！这些辣条是垃圾食品，你吃多了对身体不好。不给我吃就自己偷吃。我打给奶奶来为我做主。霸气啊霸气！我过去，我生气，我生气！干什么？他听我说你误会我了。那你这里缠着都是啥？这辣条奶奶，我们不怕。他自己偷吃，你太不像话。家里淹大水了呀吗？不会吧？真的呀？不是，你看啊，都是水呀，所以你千万别回来呀。我就在家里呀，又拿视频回我。他被发现了。我们在买零食啊。听我说，最近老是在网上看到大家在等花活，这不快过年了吗？我就想跟儿子搞个100元零花钱嘛，就拉我年会的挑战。我看你们是嘴馋嘛，在哪家店啊？我们在。怎么听不到啊？成功了，我开始想够吧。故意是吧？别以为不说我就揍不到你们，就是这里啊。
这次没结账不能吃。赶快结账哦！快过来！我是奶油，我是奶油。嘿嘿。预算是100元哦，我们要用有限的预算买到茶满族的辣味年货，今年一定红红火火。加油吧！我认识妈妈。妈妈？没有啊。自己吓自己，这么多年货呀！哎，这里真的挺便宜的嘛！现在买零食还有机会得电动车和礼品卡。你们好了吗？哎，快过来结账吧！哦，好的，马上就来。不到100就买了这么多，再招1名，谁能用100元买的辣年货比我们多？你们3个挺会选的嘛！太糟了，选得不错呀！我也选了这么多年货呀！哇，给别人的啦！你吃完甘蔗不要随地乱吐哦。我没有随便乱吐啊，好歹我也是个文明人。好吧，那你不要扯我的帽子呀。我没有扯的呀。那我帽子怎么感觉很重？可能是你幻觉吧。幻觉？前面有人。你是故意的吧？说我了。亚比，快起来，让我们去放鞭炮吧！我放什么鞭炮呀？我们要放鞭炮。好了，我放炮去吧。放炮啦！嘣嘣嘣嘣嘣嘣！哈哈，小炮也是炮呀。老爸，别急，你看我的吧。把香肠拿出来，换成气球。得拿神兽来震震这两活宝了。爸爸，这个面包给你吃。好啊。宝贝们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哇，乐高积木，我们一起来拼。好嘞。这是乐高神兽火麒麟，麒麟是中国传说中的神兽万兽，孕育着品格高尚、地位崇高、吉祥如意。拼完再吃。大家一起努力拼出属于我们小家的火麒麟吧！全家一起玩，这样过年真有氛围啊！是啊，我太喜欢这经典国风配色的神兽造型了。真酷发射器能管理作战，还可以拆卸安装。切换到飞行状态。老爸，看我国风威武火麒麟，可乘其发射武器。爸爸别吃。你住手！这样过节气氛就有了吗？前面玩新吧。爸爸来了！别馋了，给你们买了新墨水。为什么有呀？我这瓶好用啊！啊，这是我拍摄影的衣服。哈哈哈，这是会消失的墨水。你是想捉弄他吧？真的想这个？好玩吧？我也想玩。 10分钟后，怎么没有消失？我拿错瓶了。我帮你去修理它，让你调皮。不要啊，那个洗不掉。哎，消失。哎，那我也试试。嘿嘿，你中计了。